来关心政治消息，行政院通过特别条例，确定要普发现金1万块，但立法院三读通过，就会变特别预算。另外，追加预算案878亿，在野党放调要严格审查，未有行政院甲台检的预算偷偷补回去。在对民生的照顾上面，我们也愿意来持续的加码。因应关税冲击，行政院通过经济韧性特别条例修正草案，将控制经费上限调悬到5900亿，最后决定普发1万，而且无排除，也被解读是为其中的产业支持方案，甲国土安全振兴经费主动来解读。所以国土韧性都会成为肉票吗？应该是倒过来吧。特别条例我们才通过而已啊，都没有实施，你马上要把它修改，补发现金的时间也会往后拖。所以这个到底的把普发现金当肉票了。政府应该与时俱进。这2次的风灾，当时的民意就已经高达60%以上是支持普发现金，更何况现在这个时刻。那点也支持普发对进前台电报补1000亿的预算，行政院改变的强化电力韧性200亿。风灾那有一些电网的改善，这本来就在台电原本规划之中。只是因为错误的能源政策，造成了台电年年亏损。那政府适度的给予补助，当然可以讨论。唯有电力系统的强化，才能够让产业进驻台湾，发展经济，这是非常重要的基石。行政院通过114年度中央总预算追加案，总共编列878亿外，包含地方一半性补助、进发补偿、提悬国军待遇、暗国民众党支持，其中大户立法院过去删掉的监察院8600万，加中选会办理罢免公道案的15.4亿，或者绝对严格审查。那今年被删减的预算，除了让行政院各部会在执行上都有困难之外，最明显的就是要行政院自行删除的636亿，所以民众党的委员显然无法了解各地方政府现在的需求。赵英才表示，行政院考虑各种情形和条件了后，调整对地方的补助，呼吁民众党爱加听地方的声音，也愿意甲各部会伫这项问题所在共同来解决。记者综合报道。